这是我们王富贵，早上在这里给他剪指甲，他还不愿意。看一下，你看看你的指甲，看看他的指甲，好长了，估计有1.5厘米，可能将近都快2厘米了吧。不许动啊！王贵，你坐好点，坐好。在这个地方，狗狗他们那个指甲里面没有那么多的泥巴。刚刚把平安跟安心给他们给指甲给剪了，但是这王富贵他死活都不愿意。你把脑袋抬起来，抬起来，死活都不愿意在这里。哎，不剪你的了，不剪你的，不剪你的。平安就过来。昨天这个车子跟在一个皮卡车的后面，可能只有20多码，不到30码的时速吧。然后那个刹车它又还是失灵了，又就是第一下踩不下去，然后松开之后啊，才掉下才踩下去的，特别的吓人呐。看我们车子上面全部都是灰尘呢，好脏好脏啊！主要是这边都是光秃秃的，都是灰尘。安心，平安，星星，看一下我们平安的指甲，给它已经全部都剪掉了。在我们停车的前面这里是一条公路，然后大家再看一下这个半山腰这里还有一条公路，然后给大家拉近来看一下。在那个山顶上面呢，一直走在那个山顶上面的还有一条公路。昨天还想跟狗狗他们3个坐山顶上面那条公路的，想着上面的风景肯定会好一些嘛，走着也会舒服一些。但是看到我们这个车子刹车又失灵了，还是不太敢走了。跟我们走前面的这一条公路啊，它地势要低很多，然后也要平坦很多了，就没那么险了，开我们这个车。但是它风景就没有上面的这么好了。走那个山顶上面那条公路啊，是能看到梅里雪山的。回来！他们3个跑那边去了。富贵回来，富贵，你的饭没了。饭不是给安心吃了，快点回来吧！回来了，你的饭不是给安心吃了。他们2个也回来了。平安，你的饭不吃啊？不是给安心吃了，给富贵吃了。前挡风玻璃上面好多的灰尘啊，模模糊糊的，看不太清楚。这个挡风玻璃完全看不清。我给擦一下，刚才那个里面呢去打了一点水，它那个水是从那个山里面给流出来的，太脏了，车子上面就不管了。到了大理建川的运输局这里停车了，这边好大的一个停车场，几乎没什么车，而且也是挺干净的，然后那边有厕所又可以打水，很方便。狗狗他们在这边也是比较安全吧。左边这里有卖红薯的，我看一下是多少钱1斤，这里写了一个电话号码，看错了，刚才打了电话，他说是马铃薯，是土豆，我以为是红薯。不然的话可以买一些煮到狗狗他们的那个饭里面来。车子嗨着，这个底盘哪里不知道在哪里响，好像是那个橡皮摩擦的那个声音，还是那个什么铁皮摩擦的那个声音呢，就听着好难受。现在停下来又没有了，开着走的时候滋滋，听着太难受了，太刺耳了。我在这里轰档踩这个油门，它又没有那个响声，没有那个刺耳的声音。
你们3个下来一下吧，平安宝宝，安心，下来吧。哎，别走远了，哥哥别走远了。富贵，平安安心的，平安安心，别去那边，别去那边。离马路好近呐，得盯着点他们3个才行。到了这边看一下我们安心的这个身上面。看一下，有好多的草籽了，各种各样的草籽，全部长到他们的这个身上面来了。不知道是哪里在那点摩擦的那个声音。我看了一下轮胎，我以为是轮胎里面扎钉子干嘛的，滋滋滋在那响，但是发现不是的，不知道是前面还是后面，但是能感觉到是在我的右手边，就是副驾驶的这一边的。这边的花草树木啊，要茂盛很多啊，四季如春嘛。然后各种各样的什么草籽，全部长到我们3股子他们身上面。看一下我们王富贵，哎呀，看一下这样的草籽，哎，平安跟富贵还好一点，就是我们安心呢。他可能个子比较矮吧，就身上长了好多。安心，看一下平安，他嚼了一个草籽，从他自己身上咬下来，在这里嚼。这个草籽它有圆的，还有这种长的，全部长他们身上来了。别嚼了，宝宝，别嚼了，别嚼了。下车去看那个车子，又看不出来什么，先开着吧。滋滋滋滋在那响，它转个几圈，转个几圈响一下，转个几圈响一下。这个底盘下面这个声音不仔细点听不出来，它不是转一圈滋滋一下，它是左一点点滋滋一下，左一点点滋滋一下，就很听着很刺耳，好奇怪呀！无缘无故就响了，无缘无故就响了。不能下，宝宝，不能下，没有停车，没有停车。